各位观众朋友，大家晚安，欢迎收看《鬼话连篇》，我是焦志芳，我是李冠仪。俗话说得好，长江后浪推前浪，一代新人换旧人。Amy 啊，你做《鬼话连篇》做了多久了？大概3年喽。哦，3年算是一个不算短的时间哦。对。那你在这段过程当中扮演灵异兼兵的角色，有什么样子的心得？其实从刚开始一个懵懂无知的一个状态，一直到现在，可以说是怎么说？应该可以说是倒吃甘蔗渐入佳境，还有那个等于是那个尖兵的始祖啊，我觉得一路走来真的有很多的心酸，然后再加上其实这个节目啊，它的历史也蛮长的一段时间，那我也经历过配合过很多的人，那我觉得这样子来来去去只有我一个人这样还在这里，就觉得感触还蛮多的。没错，像我们说这样子这个节目，而且鬼话连篇又是一个非常长寿的节目，从3台一直做到了有线，还能够历久不衰。我们必须要不断地在节目当中推出一些新的面孔，借由这些新人来增加一些节目的元素，对不对？因此我们在节目里面特别开辟了一个新灵异尖兵的选拔活动。Amy， 要不要讲讲看新灵异尖兵他必须要具备一些什么样子的条件才能够担任得了呢？其实我觉得一个外景主持人他没有一个特定的说你一定要怎么样才是一个很好的外景主持人，只要观众喜欢都可以。但是以我这个做3年的经验来说，我觉得灵异尖兵尤其是灵异节目的主持人一定要胆子要大，而且心思要细腻。为什么心思要细腻？因为我们去搜寻鬼屋的时候绝对不能放过任何一个小小的角落，蛛丝马迹都必须要巨细靡遗地把它勘察出来。所以你的第一个条件是胆大心细，没错。第二个条件呢，就是沉着应变。尽管自己惊吓得非常的厉害，在外景的时候呢，也必须要非常的沉着，然后千万不能够慌了头寸，对不对？哇，自己的方寸都已经乱掉了，你怎么能够做好节目呢？对。第二个条件是沉着应变。对，还有第三个条件就是要能放能收。什么叫做能放能收？所谓能放能收，就是说，比如说像我刚开始做尖兵的时候，我有时候吓到已经完全收不回来，就一直被吓于那种很恐惧的状态，狂叫尖叫。对，然后就开始哭泣，哭到一个不行，就想要走了。就我觉得我的任务就没有办法完成。可是呢，就是常常制作人会提醒我们说，我们是个勇敢的尖兵，那我们必须要能够，就是即使你被吓到了，没有关系。我们再重新整理一下自己的情绪，重新再来，然后沉着的去应对我们未来要接受的一些，比如说鬼屋里面的有一些什么样的状况。没错，像具备这样子的三个条件，就能够担任灵异尖兵的工作。这次呢，我们从所有报名的观众里面呢，特别经过了初选以后，挑选出了6位灵异尖兵。Amy， 他们必须要进行第二阶段的什么样子的考验？其实经过初选之后呢，我们也跟工作人员讨论过，那他们是觉得说我们在这几年以来出过的一些台湾所有的鬼屋里面，他们就是有跟我商讨说什么地方最恐怖。我觉得因为以我一个老人来说，让我最吓的地方，我想新人应该会也会很吓。这样子下这个猛药会不会太重了？会不会把新人就直接吓跑了？可是我觉得不会耶，因为其实我当初呢，我当尖兵的时候，我试胆也是在一个很恐怖的地方。你一定要有这样的一段路，你才会知道说，其实我们做这个节目主持人真的很辛苦。所以呢，我们就选了一个真的超猛超猛，我觉得还蛮猛的一个队伍。各位观众，这次的这个灵异最前线相当的特别，在我们的身后呢，有6位非常可爱而且非常漂亮的这个小妹妹哦。她们这次是来参加我们的这个灵异尖兵的试胆活动。那其实这个鬼话连篇成立以来哦，一直到现在，灵异最前线都是观众非常非常喜欢的。那观众也希望说，我们能够有一些新的成员加入我们。那我们今天终于就是说，其实在很多人当中选出了6位，然后今天来做我们的这个试胆的这个动作。其实大家还没有进这个屋子之前呢，可能都是好像是要去坐云霄飞车的感觉，既期待又怕受伤，还是像我第一次出外景的时候一样。那可是呢，我要先跟大家讲一下哦。这边呢，首次前往灵异地点进行探索的新尖兵不免会产生恐惧的情绪，急于缓和现场紧张气氛的 Amy 也因为此地的特殊而有所畏惧。是因为这就是说我出外景的这几年来，我觉得这个屋子被我评比为第一恐怖的，是真的非常非常恐怖，而且我们工作人员在里面曾经被攻击过。小哥，之前灵异最前线在此地进行搜寻，就曾经受到动物灵猛烈的骚扰，不单只是尖兵饱受极度的惊吓，连一旁的工作人员也遭到波及。是很痛吗？会痛，我看一下。等一下，说话。是不是蜘蛛或者是什么咬到？说话闹起来。
没有，是怎样弄的？对啊，这边刚碰了一针。对啊，哎，今天那好像骨头折到。对啊，好恐怖。嗯，我一直觉得有人呐、啊，那个窗户啊，你看啦，哎呦，好恐怖哦！有没有？好，我们进来看一下。对不起啦，这个窗，这房间，彩哥也吓到了，这个房间真的太恐怖了。就是那个当初那一只是狗狗看着窗户这个房间在叫，而且我们很明显的看到它这个空间非常小，只有一张床，而且我们刚刚是衣柜这样啪，正好才哥在那里，不要看就看到啊，我的狗狗。那我们进来架那个 DB 八对不对？对啊对啊。好，还谁哦，不要再吓我们了，拜托，不要攻击我们，不好意思。这个地方。其实招魂幡有什么作用呢？就是有灵异吗？啊，转的好用力哦！你知道他现在是插在这个床上的，他把整个幡呢是插在床上，我一直觉得后面总觉得有人去扯他，对，有人去扯他，然后一直去拉去扯。我觉得他眼睛好像，对，有人影吗？一亮一合一亮，对，你看又来了，我不要。所准备的招魂幡真的具有招灵的能力吗？存在于空间中的动物灵对招魂幡做出的举动是出于好奇还是另有目的呢？啊，我现在应该是抖了。你先在那边等，来，我们先看看。嗯，你看里面又传出一股怪味了。你看我的灯，我的裤子、啊。哎，你们小心一点，你们真的小心一点。你知道吗？这边靠山，所以又比较阴一点。是药布，原药布。是不是我们那个？是不是我们那个？天哪、啊！刚刚那个蝙蝠又飞过来了。哪里有蝙蝠？有飞出去，飞出去。是啊。是不是我们这个？啊！什么啊？我的脚，在这边如果做的你确实会不会很残忍？会，这太恐怖了啦！不要，小翔你留下，不要啦，小翔你留了，不要啊！可是招魂幡飞过来，他自己变成有什么意思？可是有什么意思？不可以把我们丢在这边呢？没有，是你而已。啊！不要，我会哭了，不要这样啦，很奇怪，怎么办？换两个一起来。你们好，反正我们坚定没有从来两个一起感应过的。好。其实我们刚刚为什么鬼话连篇首度由两位尖兵一同进行感应，由此可见这里磁场的特殊，环绕在外景队周遭的灵界力量会因为两位尖兵同时进行感应而减弱吗？两个人的灵动力，有看到东西掉下来吗？对啊，有啊，这柜子掉下来。有脚步声，你们听到？而且这边动物灵，因为一般来说的话，动物灵跟人的灵不一样，比较沟通上面比较会有一些问题。那不过我们这边来就是说，希望大家就是说能够尽量放开你的心跟他沟通。那老师这边也会跟他就是再做更深一层的沟通。现在我们就做一个先做一个起灵的仪式，就是让大家跟他感应会比较直接一点点。那当然，待会不管你有看到还是有感觉到，甚至你有跟他有接触到的话，没有关系，你就大声的说出来，好，把你的感应说出来没有关系。那我先这个地方，老师先做哈。
那一个人哈、哦，记得你拿两根，我们先对着这个，我们今天要探索的地方哈、哦，先大家等一下哈、哦，一起就是来祭拜。老师，那他们必须要说什么吗？还是不用，就拿着香就可以了。其实你们只要心里头想哈，希望说能够跟真心的跟他做感应，那基本上来说的话，大概待会就可以感应得到。然后在拜完之后，当然你把心里的话讲完之后，记得深呼吸一口气哈，你把那个你现在手上拿的香的味道吸进去里面，深呼吸吸一口气，待会我们进去里头就可以开始跟他做一个比较真实的一个感应。好，来，现在开始。从灵异最前线的造访至今已有相当长的日子，空间中强大的灵动力是否依然存在此呢？新尖兵们又能够完成试胆任务吗？电视机前面的观众，大家好，我是伟娟。那今天来这边很开心，但是也蛮害怕的。嗯，又有点想遇到，又有点不想遇到，反正就是很复杂的。对，嗯，谢谢。Hello， 大家好，我叫小爱。嗯，平常我自己在家看鬼故事，我都会很害怕，但是今天希望跟灵界朋友有一个很好的接触，谢谢。大家好，我是小时，今天我是第一次来，希望你们不要吓我，谢谢。我是小康，我今天是带着冒险的心情来的，那希望你能够看到灵界的朋友，这样子，谢谢。大家好，我是依婷，我今天非常紧张，现在已经全身冒汗，但是我会勇敢的走过这一关，谢谢。观众大家好，我叫巧玲，然后我今天其实很害怕，但是我还是来了，希望能跟你这些朋友做很好的接触。这一次信件病的探查工作必须独自一人寻找出招魂犯的所在地点，然后进行第二阶段的搜寻。循着楼梯走进二楼的房间中，取出制作单位放在柜子上的冥纸，再放回有招魂幡的房间之中，试胆任务才算完成。好，我们现在第一个试胆的尖兵呢，小珍已经要准备要进去了。那小珍，我要把这个手电筒交给你，加油哦。先打好了，你要不要自己？房间有一个床，但是破掉了，已经半很久了。请他摇一下那个招魂幡。小珍，现在麻烦你那个摇一下那个招魂幡。好。
好了。完成第一项任务的小珍，在接下来的搜索行动中会不会遭到莫名力量的阻挠呢？在沉寂之中进行搜寻的尖兵似乎开始受到了考验。听到我声音？不要听，小珍。有木板在动。让 Amy 措手不及，究竟小珍遇到了什么可怕的状况呢？小珍抵达了第二项任务的房间，她能否走出这个空间呢？游走在此地的动物灵会不会暗中进行攻击呢？还好吧，我腿软了，不紧张。刚刚进去什么感觉？进去就是有那种冷风吹过来，然后我还常一直听到，一进去就听到木板在撞击的声音，然后接着我要去找番茄的时候，还有那个板子攻击我，东西有东西攻击我，是不是有点像就是好像那种狗狗啊什么东西，因为不受控制的东西很容易去撞到东西，然后就说番茄动了，是你拿这个名字回去的时候番茄自己动，还是说你不小心踢到？它自己掉下来了。那有风吗？没有，都没有风。
那是一个密闭空间，是不是？对，密闭空间。好，你觉得你表现怎么样？我觉得还可以接受吧。我们现在第二位试胆的监病啊，小爱已经要进去了，那我们现在就把他带到门口的地方。潜伏在角落之中的灵界力量到底何时会引发出来呢？带着站立步伐的尖兵也开始感应到异状逐步的逼近。异常静谧的气息，就像有一股无法预知的力量笼罩在整个空间中。之前的灵动是攻击的行为吗？信天兵将面临更庞大力量的挑战。是此地磁场已经有所改变的关系吗？平顺的搜索仿佛暗示亡灵正伺机出击。不错啊，你表现得还不错哦。现在手还在抖。手还在抖，我感觉一下，真的还在抖。跟观众讲一下你刚刚进去的感觉。刚就是有那种莫名其妙的风味吹来，然后把那个门啊这样子开合会发出那种声音，然后还有时候会听到窸窸窣窣，好像有那个
地上有人在走这样子。在走动，对。你真的有感觉到？那你刚刚那个招魂幡有没有发生什么动静？他拿起来摇的时候，就会有风吹过来。好，巧玲现在要进去了。那你知道哈，这两个任务。嗯，多次出现在新尖兵周遭的声音究竟是怎样产生的呢？是此地动物灵窜走时所造成的吗？这是否意味着亡灵就在尖兵的身旁呢？小林的意外只是不小心吗？还是亡灵开始蠢动了呢？连串不可解释的力量，是冻龄蓄意的吓阻，还是在戏弄尖兵呢？受到惊吓的尖兵能够安全的离开吗？
刚刚那个小林已经帮我们完成了这两个任务，那你要不要跟观众讲一下你什么样的感觉？嗯，刚才进去的时候有一些稀稀疏疏的声音，然后到我要去那个房间拿名字的时候，那个柜子突然动了一下。柜子，你是说柜子移动，还是说有什么抽屉打开？整个柜子移动，晃动而已。那有没有打到你？没有，没有哈。那你觉得你自己的感觉是害怕还是？很怕。好，我们第四位的那个试胆尖兵啊，小康已经要进去了。来，你知道哈？把那个综合单的时候，把那个综合单拿出来晃一下。你要记一下你的模拟作品 ，OK 吗？好，我以为你已把它丢掉了。隐藏在黑暗死寂之中的亡灵，像是正在窥探尖兵每一步的行踪。独处在危险中的尖兵，似乎也感受到了这股气息。听到风声。放好了。你放在床上了，是不是？对，我放在床上。好，谢谢，麻烦你退出来了。尖兵安然无事的离开了，这是否意味着空间中的动物灵已经不在了呢？可是状况又发生了。跟镜头讲一下你刚刚进去那个里面的感觉，就感觉有东西在脚旁边这样晃来晃去的，很。你说有东西刷到你的脚吗？就是不是，就是感觉就是有东西在流动，然后一直这样晃来晃去的。啊，在你的脚边是？就是我脚啊，这样走路都会感觉有东西在旁边晃，就对了。就是跟平常你自己本身有那个灵媒体质吗？小时候有。小时候有、啊。曾经有过。哦，真的、哦。对。所以你感觉好像比别人还要，但是你知道你进去的时候外面是很非常非常安静，完全也没风，我听不到，就是只是偶尔会有那种东西掉下来的声音，可是没有很多、嗯、
对对对。不过它蛮特殊的。好，来，我们现在送婷婷进去。记得你有两个任务，来，从这边。婷婷本来胆子就比别人小，特别容易受到惊吓，在这个不可知的空间中探寻，又会发生什么不可预估的事情呢？我看到酱油瓶。受扰乱的尖兵慌张的情绪再度攀升，勉强镇定下来的婷婷会陷入更恐惧的深渊吗？
成试胆任务的尖兵即将离开这个纷乱的空间，飘荡在屋内的亡灵会就此放过他吗？新尖兵能够顺利脱离险境吗？存货在哪里？还好吧，来来来，跟干嘛啦？怎么里面一堆的声音？来跟静茹讲一下，那个你刚刚进去里面的感觉。有东西掉下来，然后就有一些声音啊，然后就是……那你有感觉什么东西在你身边吗？就一直有东西会碰到我，然后会有那种声音，很恶心的声音，很恶心的声音，会令人起鸡皮疙瘩。这是什么声音？就是这样，那种就是在你耳边那样，这样。这样有什么问题？赶快现在问哦。没有。没有，我看你头上很多问号哎。真的吗？你确定吗？嗯。会用哦，我来试一下，跟我讲话。喂喂喂，来，直接走了。我看看，哦，又打开。你这样按掉。不是说很亮啊、哦？你在压哟？没有啊。不要吓我。你还没进去呢，小姐。好过、啊。他底下还没录，在录制，那个就是还没进去。走过来。紧张所造成的压力让尖兵显得非常不自在，埋伏在四周的动物灵会不会因此对尖兵进行骚扰呢？在外面啊，不，我在什么班的外面？小慈能够完成终极的试胆任务吗？莫名的恐惧让尖兵的行为更加小心谨慎。
来跟镜头讲一下你刚刚进去的那个感觉。我进去我觉得很有臭臭的味道，有药的味道好浓哦。然后就这样而已，就这样。嗯，然后附近的有动来动去的声音。哦，真是一个相当难得的经验呢。哎，对他们这六个星儿来讲，这样子的过程的确蛮猛的哦。而且其实，在刚开始的时候，还是有些人要放弃啊。对，有人临时打退堂鼓了。对，因为其实第一项任务真的还是蛮恐怖的，加上谢老师在外面兴风作浪，所以他们就很害怕。不过呢，因为地方太过于偏远，而且呢半夜交通又不方便，所以呢即使打了退堂鼓，他也跑不到我们的手掌心。没错，是不是？不过因为时间的关系，所以呢今天的节目没有办法把所有甄选的过程一次播完。不要忘了，我们明天还能够继续再放，所以大家明天晚上11点钟一定要准时收看我们东森综合台的鬼话连篇。